7月22日下午，某卫视巨星模仿秀栏目《王者归来》第二季启动仪式在北京拉开帷幕。在第一季的节目中，70高龄的赵忠祥担当主持人，他的哈姆雷特装束与身披婚纱的经典造型曾成为大家热议的焦点。这一季仍将继续由赵忠祥担纲主持，一代玉女杨钰莹、金牌制作高晓松、老牌创作歌手林峰共同组成王者之师华丽来袭。我就负责看谁长得像杨钰莹啊，这叫看美女的。因为就这事儿最好，我就是负责哪一位小姐对我这种稀有品种有兴趣。啊，那我今天就负责跟他们联谊，然后呢，我们互相的鼓励和温暖。现场栏目组还给赵忠祥、杨钰莹、高晓松、林峰四位嘉宾送上了礼物，代表不同意义的王者之气。赵忠祥头戴象征着模仿者至尊荣耀的王者之冠，鼓励模仿者再创辉煌。高晓松佩戴着象征着抵挡一切伤害性干扰，将坚韧传递给所有模仿者的王者之盾。杨钰莹则是高举给所有的模仿者传递善良、友谊、勇气的正能量的王者之戒。林峰佩戴着象征挖掘模仿者身上的潜能力、尽展锋芒的王者之剑。四位巨星组成王者之师，宣告正式出征。当天杨钰莹虽然有点咳嗽，但还是满足了粉丝的愿望，清唱了《轻轻的告诉你》，清甜的歌声让大家十分陶醉。不要问我太阳有多高，我会告诉你我制作人高晓松因为在中国达人秀中担任嘉宾而名声大噪，此次参加王者归来第二季担任点评嘉宾，高晓松笑称自己是来会朋友的。我跟赵老师也好久没见了，想赵老师。那您是做朋友来了？没，我觉得你做这些节目的首先呢得有就是这些乐趣嘛，就是看看搭档啊，然后有大家能不能聊点有意思的事儿啊，然后远不远啊，就别跑老远，然后我觉得挺好，就是来主要是我觉得老朋友们在一块儿聊聊天挺好的。见到久违的老朋友高晓松非常兴奋，大赞杨钰莹依旧年轻啊，很高兴。我有多少年没见他？七年吧，七八年了，反正我想得六七年了吧，居然美丽如昨，我一看啊，老杨依然美丽如昨，然后挺好的。对，看来这个自己不想老这个事儿是很重要的。据悉，即将开启的《王者归来》第二季首期节目将在4月30日播出，以后会固定在每周四晚间的黄金档。